主席啊，各位与会人员啊，各位委员，我们有请秘书长。请秘书长。好，金委你好。秘书长你好，我对预算没有什么意见，但是这次八八水灾的问题哈，我想林秘书长也是相当辛苦你也陪我们院长深入灾区。我想你这目前也大概非常了解目前原住民的整个重创的环境。那么这次也列入了有64个部落是进行这个评估，有数十位的专家到各部落去评估的结果有33个是列入不安全，因为这个重建委员会我们是没有机会参加，大概都是选定了乡长来当重建委员会，而据我所知秘书长是不是主持就全程都有参与嘛，是不是这样？所以我就针对这个问题呢，今天我来请教我们秘书长，现在目前列入评估就是不安全的33个部落大概都在进行说明会，说明会整个过程当中也许告了一个段落，目前重建委员会这个地方大概就对这个不安全的地方呢要进行处理，该撤离的就撤离，是不是这样？请教我们。我跟建委报告哈，这个64个这个部落，那么现在经过一个这个科学的一个鉴定呢，有33个部落是不安全，但是这部分呢，照我们重建特别条例的规定，它是有个程序，第一个就是必须跟我们这些部落里边的，那么这些居民住民要资商取得共识，所以现在原民会。那么他这个几十场的这个说明会的，就是在做资商取得共识的过程。只要大家都有共识了，那么才会进一步，就是说，那么他会把它划定为特别区域。但是要资商取得共识以后，才会这样进行那秘还书没有长。取得共识以前呢，那么当然会继续资商。那么资商的过程当中，假使我们的这个部落这个我们的乡亲有一些那么不同的那么看法的时候呢，会再进一步的沟通。秘书长的意思就是说，绝对会尊重我们这个条例，是，会照绝完对会全尊照重我条们例这个条来做。例来做执行。对对。我想我今天所要求的答案也就是这个，是。因为我们灾区的这些居民，包括地方的这些人士，甚至于参与这个重建委员会的这些原住民的委员他们都一直非常担心，是不是将来政府评定之后，紧接着就马上做强制的撤离，但是基于刚才秘书长所提的应该是不会这样做。是，他条例已经明文规范，就是一定要资商取得共识，才会像划定为特定区域。我看到一个报道，尤其是阿里山乡阿里山乡不单单是国内知名的一个地方，甚至也是国际知名的一个观光区了专家认为阿里山有1/4的村落安全带补强，建议尽速撤离，这是专家的那么乡长这个地方呢？乡长他怎么回应这个报道呢？他说，阿里山是局部受灾，美景依旧在，他全程残余评估没有听说过不安全。这是乡长，乡长他本身又是重建委员会的委员里面。那么，假如说按照专家的这样的那种看法跟这个当地乡长包括村长包括居民的看法，好像有很大的落差，很大的落差。我看看阿里山这次被评定为不安全的地方，大概是有3个地方，一个是内来给，一个是外来给，一个是山美。当时发生灾害的时候，我个人在最快的时间，我也到里面去，甚至走路进去的。村长这个地方也有回应这个专家的这个认为说要尽快撤离这样的说法村长也讲，
我们来吉啊，我们来吉这个部落是在一个啊班达地，班达地是距离他们了有一定的范围了，只要把输入郡的工程，把整治的工程，把啊这个这个系里面的这个啊堤防做得坚固一点，他们认为他们那个地方还是安全的，还是安全的啊。所以我想啊，秘书长刚才所提的哈啊，我觉得是我非常认同，应该尽量能够跟部落啊再进一步的谘商，能够有一个共识之后呢啊再做进一步的动作。因为目前已经有几个部落是有共识啊，他们愿意签的、啊、现在可能在进行中。主要的问题像我们屏东主要的问题就是地点选定的分配的问题，地点选定跟分配的问题现在是停滞在那个地方。因为毕竟啊这是几百年来齁、哦、没有造成过的这样的这么大的风啊这个水灾了啊，没有造成这样过去啊都是非常的平安啊，所以他们对自己的这些部落跟地方啊都相当有很深厚的这种啊情感啊，又突然要啊撤离或者迁移到另外一个地方，真的不得不慎重啊，是一定要慎重啊。所以对现在政府对这个啊对这个认为被评估不安全的部落齁 是要再进一步做谘商齁、哦、是。那做谘商等于是说啊谘商是有关哪一些单位要进行做谘商。那现在是原民会，他会整合各部会，还有我们专家会跟我们部落的乡亲，他是这个进行说明谘商。啊，谘商的过程当中，大家有共识。朱总刚才你讲，有几个部落大家已经有共识，说愿意要啊，这个大家愿意迁村。那么迁村的这部分，当然就会进入我们的这个特别条例的程序啊，就划定了特定区域。特定区域以后呢，当然就会那么这个啊，选择最安全的地点。他这个迁村一定不能迁到不安全的地方，一定要确保他们未来这个真正这个安身立命的地方。是安全的。那么所以这个安全的地点呢，除了政府已经选定几个安全地点给他们做参考以外，那么假使说啊，那么部落他有认为比较更合适安全的地点，能够离灾不离村，假使有这样一个点的话，我们也会去勘察。当然假使所有在啊村里面找不到任何安全的点呢，那就不得不要稍微在临近呢找安全的点。那么政府已经规划提供安全的点呢，也会请大家多考虑。不过政府提供这几个点呢，那么这些慈善团体也都会跟部落充分交换意见，尊重他们的文化、他们的习俗、他们的习性、他们整个这个将来那么这个啊迁村里边整个这个需求，完全会配合来，不会说那么这个会充分跟他们交换意见啊，融入他们的意见来做他们未来。那么他们的家的信件，希望我们这个要迁村的部分能够按照啊刚才我们秘书长所提的这种方式来啊去进行。不要说只有那个地方这些啊居民担心啊，地方人士就担心，甚至我们原民会的主委他本身，我们经常跟他沟通哦，他本身也都担心我们行政院会不会做强制这个去那个撤离的这种动作，他本身压力是相当大啊。所以这个孙主委，我想秘书长也知道他是非常认真哦。是啊，这一段时间我们整个原民会的工作的业务真的是有改变啊，真是有改变，尤其这个重建的工作。那现在被评估安全的这个部落哈、哦、大概政府就协助居民原地重建。是啊，就原地重建哈、哦、要评估安全的部落、啊、那就协助来原地重建，心里让他回家嘛啊，除非说那个房屋回审才有重建的问题啊。叫房屋没有回审，就清理以后赶快回到那里。房屋没有回审，但是可能那个交通方面嘛，啊，部落那个部落设施方面，安全的设施方面可能要加强。那个环境会清理，要加强。啊，另外这个33个部落，刚才我们秘书长所提到的哈，啊，我是希望啊能够，好像也有政府也有这样的构想哈，啊。33个被评定为不安全的部落哈、哦，啊，各主管机关将进行第二次的确认。它有争议的部分呢，比如说有不同意见的部分，对，有就是没有共识的部分。只要没有共识的部分，当然会在第二次确认进一步的一个整合沟通做确认，对。
对，应该进行第二次确认，与当地的居民积极的做一个沟通。是啊，然后啊，不一定，他整个部落不一定都是不安全的了，该划定嘛，哈、哦，划定危险的地区，还有具体的范围，啊，来协助这些居民，啊，做啊，签署的这些协议哈、哦。那么，好、啊，刚才啊，在办公室啊，水保局哈。啊啊，水保局啊，尤其台中跟这个啊南投的分局长也到我的办公室做了一个沟通，啊，实际上真的是很多很多的问题啊，啊，尤其是这个水灾发生之后啊，值得检讨的。但是我也跟他们建议，这一段时间刚好是工期，啊，刚好是工期，这段时间一直到明年三月四月这一段刚好是工期哈。哦，我希望我们啊、秘书长这个地方也能够做指示，重机械这个时候应该不能休息了，重机械应该是开始做，因为这次造成的土石流啊造成这个部落的这些啊、灾害啊相当的严重啊，这个时候只是说重机械还没有再继续啊执行这个清淤啦或疏浚的工作齁、哦、啊将来雨季又来了啊，又造成更大的灾难，所以这段时间应该所有的重机械应该都要进行。是，监委员提示非常正确，因为汛期结束到明年汛期来临以前，这段期间就是我们的旱季。这个旱季的话，那么就是说最适合于施工，也是施工效率最好的这个时间呢、啊，当然会积极赶工。啊，另外一点啊，最后的建议啊，虽然啊这次的啊大水是发生在啊南部啊南部跟东部部分哈 啊这个地区，但是这个水灾啊都是不一定的，你看最近宜兰也发生了，所以现在目前我们认为安全的地方啊我们也要关心啊，所以我们认为现在安全的地方啊没有发生水灾啊这个地方的那些部落村落应该也要加强他们这个啊防灾的这些工程啊，这是我个人的建议，不要到时候啊，这里又轮到这个地方了，又发生灾害之后，我们来再做救灾，再做啊，做这个啊重建的工作哈、哦，啊，倒不如我们现在就一并来啊来做重视。是，现在我们全民都必须要加强防灾的意识、啊。那么，所以我们从这次巴马台风的这个整个防灾跟这个做法，那么有很大的改进，就是说我们在灾害还没来临以前呢，我们就预先抑制。整个兵力，这个兵力不是只有国军，包括全部救灾的人力啊，跟机械、啊、就先配置在我们，那么将来可能需要，那么评估可能会有灾害的地区这样。对，防啊，效率个预防胜于我们事后的处理这样。谢谢啊，秘书长，我所谓的啊不是防灾意识而已，就是加强这些防灾的这些工程。是啊，尤其是这次没有发生灾害的部分呢，有一并啊给他重视啊，谢谢。